当我们民警到现场之后，就发现该女子站在5楼上的一个存放那个空调的一个小的一个空间平台上，情况非常危急。经过我们观察，该女子是从1楼的天然气管道攀爬到了5楼。民警赶到现场，经过和这名女子的一番沟通后，发现她似乎并没有轻生的念头，但也并不太愿意接受民警的救助，而是反复地向民警要榔头，她要把5楼窗户敲破进去。随后，民警初步了解到，女子和前男友分手没多久，这5楼是她前男友的住所。这个小区头看我们男朋友当时前男友是啥情况的时候，发现那个房间的灯光是打开的，然后是他敲门。一直房间内是没有人应答的，他就更加怀疑他们男朋友里头有啥子情况，所以他对心头是比较疑心比较重，他更怀疑房间内有啥情况，所以说他就采取了一种危险的方法，通过攀爬天然气管道到5楼去看情况。到达5楼之后，他发现5楼上的窗户无法打开，6楼空间非常小，无法营救该女子。最终，民警找来了开锁匠，打开了5楼的房门，才将这名女子救下。原来这名女子不顾安危爬上5楼是为了所谓的捉奸，结果打开房门之后，屋内不仅没有见到她的前男友，连家里的生活用品都已经搬空了。当时该女子显得很惊讶，然后就多次拨他们男友的电话，但男友的电话一直不接通。经过民警的了解，这名女子的前男友在和她分手后，不仅不住这里，甚至连门锁都换了。当天凌晨之所以屋内还有亮光，也是因为前男友在离开时忘记了关灯。一连串的巧合让这名女子以为男友和她分手是另有了新欢，于是她不管不顾，徒手爬上了5楼。好在这名女子在经过民警的劝说后，也认识到了自己这种冲动行为的危险性。公共频道编辑报道。